今天压盘的凶手还是在台积电身上，似乎这个拳王一天不回神，台股就一天难安稳。今天台积电跌了1%，但是它的法说会都已经过了这么久了，为什么到今天股价还在喋喋不休，频频破底呢？更奇怪的是，台积电的大客户高通现在订单是一张接着一张来，而激励了高通在盘后股价还大涨1.6%，但为什么台积电丝毫都没有反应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次其实高通之所以在最近股价能够反弹，是因为它跟苹果之间似乎有一些和解的现象。苹果做手机的，高通做晶片的，那他们在2016年呢，其实他们有撕破脸了，因为他们双方在打专利战。我觉得你的专利，我的专利你不能用，你的专利我也不能用，双方本来在合作晶片，但是如果专利战开打，两方撕破脸，那接下来我的订单可能就不给你了。所以呢，苹果呢就把 iPhone 的订单不再给高通包办，而是转而给英特尔。好，那又传出来英特尔呢有可能要独吃苹果的单子。如果说英特尔把苹果的订单都吃下来了，那高通接不到，对高通下面的供应链来讲，当然有可能会受到打击。但是现在又传出来一个变数，因为呢这个美国媒体报道说英特尔良率不佳。所谓的良率不佳，就是说他做出来的东西可能做出来10片，但是只有成功3片或者是5片，供应量不及，良率不佳，所以呢，苹果只好另外想办法。如果英特尔供给它的量不够，那它势必回头要来找高通。所以呢，现在传出来它调整了新机的晶片订单，那有没有可能让高通重新夺回苹果的订单？所以这也是让高通今天股价反弹的其中一个原因。是不是真的有可能拿回苹果的订单？我们从高通最近的业绩当中就可以先看出一些端倪。因为呢，在高通它第二季的业绩真的是传出了好消息，公布出来营收52亿，而市场上原本预估只有51.9亿，比原先预估的数字好一点点。而 EPS 的部分，市场原本预估高通第二季大概只能赚70美分，但没想到公布出来的成绩80美分，比预期还要来得高。不仅第二季报喜哦，甚至第三季还能够持续成长。对于第三季的营收预测呢，高通预估能够赚48到56亿元，而市场上原先预估大概赚54.5亿美元。所以高通说，之所以营收财测能够上调，最主要就是因为大陆手机正在回暖。好，就算业绩猜测比预期好一点又怎么样呢？问题是整个手机市场需求就是看淡，而这似乎也是台积电股价的致命伤。因为看到台积电今天不仅跌1%，收在222块钱，而且这一波从200多块的高点回档以来，今天有没有看到这个黑 K 棒再创半年来的新低数字，也把最近本来试图想要筑底的状况，今天一根黑 K 就把它给跌破了。好，致命的原因当然还是来自于在手机市场的疲软。像是《华尔街日报》就报道了，说苹果可能会采用联发科的晶片。如果采用联发科跟英特尔合作的晶片，那不下单给高通，那高通又是直接下单给台积电的这个大客户，所以会不会间接影响到台积电的订单？这是在手机的其中一个疑虑。再加上台积电自己也说了，其实智慧型手机的市场需求真的在放缓当中。有谁来呼应这样的说法呢？连南韩大厂三星都说，大家现在真的不要太寄望手机的成长。因为三星呢公布出来的财报，他们也抛出了震撼弹，说手机的需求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疲软。好，所以看到了在台积电今天股价还持续在破底的同时，接下来下个礼拜重要的就是要公布苹果的财报了。而这个苹果的财报有没有可能反倒让所有利空已经提前发酵之后开始有利空出尽的可能性，还是说它有可能公布出来的业绩更不如预期，让苹概股跌跌不休？这是在苹概下个礼拜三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分水岭。